变得常态。这条我走的太过孤独，让我不会辜负。就像隔壁头的三分，它拥有美的弧度。就算在面前倒下，哥们还是高举3米5 OK。现在我把麦克风给传递，传递给了我的年纪老夜晚度。现在 to myself yo。就是我的乐意去不练，别让把手电子就给别人辛苦就不练。No way， 那是我现金面，那是我现在要做的脸。你在成为今天，让我从此就去黑暗中躲，错那些，就这样去一点一点，别说把风把我变了，就这样去把那一。我操，是。